我之前给大家说过，说风浪大的时候，船的两翼都接触到水面了。就是说，首先大家明白什么叫两翼，就是刚刚我给箭头给大家指出的那里，那就是两翼。当然，这个视频还有其他亮点，大家自己可以自行找一找。这个呢，就是两翼中的右翼，然后还有左翼，就像翅膀一样的部分。这个视频中的亮点，大家发现了没有？看看国旗，再看看它的注册港，这个亮点很明显啊。下面呢，给大家放一下这个两翼快接触到水面的视频，这就是左翼基本上接触到水面了。然后往右摇，这个起码有30到35度横摇。这个上来的浪呢，可以把船上的基本上不坚硬的物体都可以打断打折，包括栏杆，包括铝合金的舷梯等等，这都是很正常的事情。在这么大的风浪之下，我当时经历的那个横摇呢，其实跟这个差不多，但是因为当时这个是12年左右嘛，当时设备没有那么完善，也没有拍下来这么猛烈的横摇。当时摇了3天，都是这个程度。大海美起来着实让人喜欢，但是真正来临风浪的时候，也是很让人害怕的。不过如果船真的摇到那个程度的话，都没时间害怕了，都基本上去吐去晕船了。最后再给大家放一组海岛，大家看看这是哪里，不知道有没有几个人能认出来。如果是一直跑到广东沿海的话，估计很多人能认出来。这个是广东附近的海岛，大家可以猜猜是哪个岛。今天的视频呢，就简单的给大家讲一下这个两翼以及横摇，就给大家说到这里了，再见。